我们的学生，不管是中国人，或者是美国人、白人、墨西哥人、黑人，学中文是非常非常的重要。所以我们从很早的时候就在教中文。那我们在Woodruff Elementary School 也做一个 Dual Language Immersion 的课，这个也是非常非常的 popular。那我们在Cedar Lane Middle School 也就决定做这个孔子教室。那从开始就很多人就反对，就说我们在洗脑啊，在教共产主义。可是我们都知道，这个不只是在批评中文的课，这也是在批评我们的文化，在批评华人。因为现在哈冈有很多更多的中国人啊，有更多华人，所以我们也需要自己主动，也要反对他们。所以他们一开始出来在反对我们的时候，我们也请了很多支持我们的人也出来支持，教委也支持这个孔子教室。我们的孔子课堂实际上是从2009年的9月就开始了。我们的孔子课堂聘请的老师是美国公民，有加州的教师执照的。虽然他是北大的中文系毕业，可是他是美国公民，而且有美国加州的正式的教师资格认证。那么我们的风波开始是从去年的1月份，当我们要把这个孔子课堂的这个协议列入我们教委议程的时候，有一批人出来反对了。我要更正，杰飞刚刚说的很多人，不是很多人。我计算了一下，前后到我们学区来反对这个孔子课堂的不到20个人。非常的感谢这个南加州社团联合会的，那首先呢，站出来为我们打气，来为我们给我们的鼓励。所以我们这次非常的高兴能够把这个罢免案呢打败了，而且也谢谢这个南加州社团对我们的一些支持。